来看30号晚间，有一名男子因为不满女友提分手，于是携带了烟火弹到女友的住处丢掷，爆炸的威力相当大，导致大门口的玻璃碎裂，墙板也都损伤，所幸没有人受伤。而男子犯案后就自行离去，到派出所来自首，讯后将他依法送办。晚间，一名男子摸黑鬼鬼祟祟地站在大楼外，接着他往左下角的地上丢了不知名的物体后，就转身离去。下一秒，物体不断冒烟，接着碰了好几声，燃起超巨大火光，将四周炸得碎裂。事情发生在30号晚间接近12点，新北市新庄区西盛街。根据了解，30岁的卓姓男子因为不满28岁的女友谈分手，于是动起坏念头。带着烟火弹返回女友住处的公寓大楼投掷烟火，造成周围有严重损伤。可以从画面中看到大门口外碎玻璃满地，1楼门板、瓷砖都被炸裂散落在地面。附近民众听见爆炸声，赶紧报案，消防员赶抵现场，看见阵阵白烟飘出，赶紧洒水处理，所幸现场无人伤亡。住处1楼投掷高空烟为颗，造成1楼大门玻璃碎裂。犯嫌犯后自行前往光华派出所投案，全案讯后将犯嫌以恐吓公众、公共危险、毁损罪移起地检署侦办。卓姓嫌犯丢掷烟火弹后，就立即转身离去，到派出所自行投案。事后将他依照恐吓公共、公共危险、毁损等罪移送法办。记者侯宇翔亚组台北报道。